电脑之友的朋友们，大家好。现在我给大家介绍怎么样在电脑上使用微信。为什么要在电脑上使用微信呢？一个原因，手机也好，平板也好，它屏幕太小，那键盘也小，有时候常常按错。电脑上就比较方便，屏幕比较大。你看现在这个屏幕多大，是吧？而且键盘也大，也使用方便。这是一个原因。另外一个原因就是你的手机也好，平板电脑也好，在充电，但是我又想上微信，那怎么办？你就那边充着电，你这儿在电脑上上微信，是吧？两不误。同时你在电脑上还可以做别的事情，做别的操作。当有微信发来的时候，你点一下看一看，或者给他回复一下，回复完以后你继续做你电脑上的事情。所以电脑上微信呢很方便，很实用。今天就给大家介绍介绍这个问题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说怎么样呢在电脑上使用微信呢？第一步，你打开你的电脑的浏览器上网，随便打开你电脑浏览器上网。打开 IE 浏览器，我这个 IE 浏览器它这个首页呢是这个搜狗网址导航，有的不一样，有的可能是360网址导航，有的是好123等等，那个没关系。在这个地方，这个我们叫地址栏，在这个地方你点一下，它变成蓝颜色了，然后你用拼音输入微信.qq.com， 你看它就这个微信的这个网站就出来了，微信的网站出来以后，它这儿先看到的是这个，这个我们先不管它，我们往下拉，看见没有？出来3个图标，这一个图标叫微信网页版，这个图标微信 MAC 版，这个微信 Windows 版。先说这个微信网页版，这个微信网页版是做什么？就是说你要电脑上微信，你也不用什么软件，你只要打开这个网站，点这个了解更多这个地方，点了解更多这个地方，点了了解更多那个地方，稍微等一会儿，它就出来一个二维码，二维码。我们用手机上那个扫一扫的那个功能，我们微信里头下边不是有一个发现吗？你点那个发现出来以后，不是有个什么朋友圈扫一扫摇一摇这些吗？你点那个扫一扫，点扫一扫，它跟照相机一样出来一个框，取景框，你对准那个二维码，对准那二维码，对准二维码，让它扫一扫，扫一扫，这时候你看你的电脑桌面上变了，变成我的头像了，因为是用我的手机扫的嘛，就变了我的微信上的头像。如果用你的手机扫，那就变你的头像，同样的道理。在你的手机上，你这时候看网页版微信登录确认，网页版微信登录确认，你就点这个绿框框有个登录，点登录，点登录。看见没有？
点了登录以后，你的电脑上就有变化了啊，电脑上就有变化了，就出来这个微信的这个页面了。你看这儿是我的那个头像，是吧？我的名称，然后有好多微信上的好友都在这里，你再往下拉啊，还有好多啊。如果有的好友你看不见，你点这个地方，是吧？点通讯录，这叫通讯录，点通讯录啊，按照拼音 ABCD 那个拼音那个排序，它就把你的好友都显示出来了啊。这个地方是阅读啊，这个阅读啊，这个地方是聊天，点聊天，哎，就这样，是吧？这个使用很简单，不用软件，你只要登录这个网站，二维码扫一扫，你就可以在电脑上啊和朋友交流了啊，和朋友交流了，很简单，是吧？我们给这个微信上发一张照片啊，从电脑上发照片发到微信里头。为了演示期间，我也不发给别人啊，我就这儿有个文件传输助手啊，注意这个文件传输助手用途很广泛啊，用途很广泛的。你点这个文件传输助手，我点这个文件传输助手，啊，这是我聊天的对象，文件传输助手。注意看下边这按钮，这是个表情，这大家都知道。一点这个好多表情啊，表情符号就出来了，是吧？有扣扣表情、符号表情、动画表情等等，是吧？我们不用发表情了。这个地方是发图片和文件的，我发一个图片吧，发个图片，从电脑往手机上发啊，从电脑往手机上发图片，往手机发图片，往微信发图片，把电脑的图片啊发到微信里头去，点这儿，让我找图片啊，找图片，那就找一个图片吧，找我电脑里头一张图片啊，这张密西沙加这个华坪楼是个标志性建筑啊，我把这张我电脑里头的这张图片发到微信里头去，点打开，看这张图片呢就发到微信里头去了啊，你要发给谁，谁就能看到，这是从你的电脑啊，从我的电脑里头发的一张图片啊，发这张图片啊。如果你在微信，别的朋友在微信里头你发给他，他打开就能看到这图片，也能保存下来。注意这个电脑版的微信啊，电脑这个网页版的微信和你的手机上的微信是同时显示的啊，可能有个时间差，但是是同时显示的。你这个电脑上显示什么样子，手机上也显示什么样子啊，可以同时同步操作，同步显示啊，这就是这个电脑网页版的这个好处。这是从电脑这个图片发到微信里头啊，我们也可以把手机里头的图片呢发到这个电脑里头啊。我们现在演示一下啊，我用我的手机啊，现在我的手机也同样是登录微信了，我用我的手机。用我的手机发一张图片，发到电脑里头，找一张
比较好的图片，找这张吧。也发到文件传输助手里发送发送这张图片就是我们开车3个多小时看了30分钟的那个枫叶比较好的那个地方居高临下照的一张照片。这是我从手机里头发到我的电脑微信版里头，点开看一看。看没有？就这张图片这张图片。这张图片是从手机上发过来的，发到电脑微信版里头。我想把它保存下来，是吧？你点右键，它出现一个下载，是吧？你点下载，这个图片呢就下载到电脑里头。